你这吸尘器吸的那么大，能把砖头吸住啊？我咋这么不信呢？先看麦教秀。需要大功率吸力的老板们看过来了，来看一下这款带有干湿、吹走4项功能的工业级大功率吸尘器，纯铜电机，连续工作可以工作3个小时以上。4瓶同款吸尘器买回来了，花钱的看我来拆，没学的赞，兄弟们给点一个，打开。这个就是4瓶同款啊，咱看一下啊，厂名、厂址、执行标准啊，这些都有。好了，咱已经打开组装好了啊，它总体这个重量特别轻啊。一共是3.8公斤啊，不到8斤重啊。这是自带的线啊，这个线有个4米多长，这个管1.5米，再加这个啊，这是个吸拖一体的啊，这面是吸，这是拖地的啊。里面这是个滤芯，这是个集成仓啊，就这个样子的。它的开关只有2个按键，一个开一个关啊。来，咱看它吸力到底有没有那么大？来，一个半头砖啊。我去，没问题啊，大砖，确实没问题啊。啊，再看它实际使用效果怎么样？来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这里面有石子儿啊、灰尘、土啊，这些都有。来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线啊足够长，看。这么长啊，哈，在家里面是足够用了啊。来，咱直接测啊。兄弟们，吸得很干净啊！来，咱打开看一下。都在里面啊，看石子儿啊，它带了好多这个配件啊，比如说咱家里面好多细小的这些缝隙啊，不好吸的，咱试一下它。比如这个啊有点大了，咱用一下小的啊。带了个这个，吸得很干净啊。好了，就这款吸尘器测试完了，测试效果大家也看到了，这个吸力确实够猛啊，而且使用起来比较顺手，它完全可以满足在家里面的日常使用。还有啊，在工地上班的，比如一些油工了、木工了。卸一些木屑了，卸一些屋顶或者地下的这个灰尘了啥了啊，都是没有问题的啊。唯一一个缺点就是它是带线的啊，如果要做成无线款啊，那就更好了。好了，就这个品啊，大家有需要的，我把链接放到左下角，大家可以按需选购。下期要测什么，欢迎打到评论区。